嗨，好久不见，我又来了。在我的身后是一条废旧的轮胎，我们对它进行了美化过后，现在看起来是非常的好看。据统计，在2019年，我国废旧轮胎的产生量约为3.3亿条，回收利用率为60%。处理和利用废旧轮胎有两大途径，一种是旧轮胎的翻新，还有一种就是废轮胎的综合利用。为了提高废旧轮胎的再生价值，今天我们就来挑战一下如何利用废旧轮胎做出我们的产品。跟随镜头，我们来到工人师傅这边，在这里工人师傅通过机械把废旧轮胎破碎成一个个的橡胶块，破碎出的橡胶块中还有橡胶、钢丝、棉絮等杂质。接下来就是核心步骤了，如何把杂质和橡胶分离出来。首先通过上面的磁悬机将含有钢丝的橡胶块进入机器，把没有磁性的杂质通过牛顿原理弄入底部的垃圾桶内。接着我们通过机器的研磨功能把胶块研磨成颗粒。这时有朋友会问，胶丝上面的钢丝怎么分离？这个问题当然难不到我们。这些镜头我们来到这边，我们在机器中端的位置又增加了磁悬机，把已经研磨很细的橡胶颗粒再一次通过磁力的方式把钢丝和颗粒进行分离。但这一次牛顿原理作用在了颗粒上，大家可以看到钢丝已经分离出来了。那这时由于摩擦产生高温的橡胶颗粒应该去哪呢？看这边，通过冷却罐将颗粒进行冷却储存，冷却丰富的颗粒我们就可以打包处理了，这样我们的挑战就完成一半了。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到地面生产车间，通过传送带我们将颗粒传送到搅拌机内。按照技术比例，我们将颗粒和胶水进行搅拌，随后同样按照技术要求把搅拌好的颗粒按固定的重量倒入机器的模具，通过工人师傅熟练的操作使其均匀的摊铺在我们的模具中。想要了解产品更多信息，也在关注我们。